各位同学，大家早安。我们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五之二简谐运动。那这是在课本的144页。什么是简谐运动呢？简谐运动它其实是最简单的振动。生活中有没有哪些物体或振动的例子呢？那我们来加个分，请各位同学来想想看，生活中有哪些例子是会振动的？好像是音叉，敲击音叉会发出声音，是因为振动，或是乐器，很多乐器都是靠振动来发出声音，琴弦啊、钢琴的弦，或是口琴的簧片。那钟摆，最早的老爷钟，最早的计时钟摆，这个时钟的祖先，它也是来回的振动。那这些振动有些蛮复杂的，但是只要它的振动的振幅、振动的幅度够小的话，我们都可以近视为简谐运动。那高中阶段，我们的物理实验室里面有一个器材，它就是会震荡，然后它的运动呢，就是一种简谐运动，那就是弹簧。我们首先以弹簧为例。来画个弹簧。弹簧呢，被拉开了以后啊，放手，它就会有一股弹力要缩回去。它缩回去的时候，它会缩回到原长度，但是它不会马上停下来啊，它会因为有惯性，它会继续冲过去。这个是原长度，那它会继续冲过去，冲到这边，冲过去的同时，它越来越慢，因为它又会受到一股反抗的力，把它推回来。所以呢，因为有这种弹力，它才可以在两个端点之间来回的震荡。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两个端点以及正中间这点的名称。在最左端，最右端，我们称为端点。那在原长处呢？在原长处的右边，力量会往左指；而在原长处的左边，力量会往右指。这样的话，才可以让它跑到右边的时候又被拉回来，它跑到左边的时候又被推回来，对不对？又被拉回来，这样它才可以在左右两端震荡。那所以在这个原长处，它的力量是多少呢？就是零，因为它是不左不右嘛。在原长处，它不是左边也不是右边，它没有伸长，没有力量，没有弹力。所以这个合力为零的位置呢，我们称为平衡点。那我们通常呢，就会以平衡点为 x 等于零，这是一个 x 轴。那要怎么去分析简谐的运动呢？我们一样是用牛顿运动定律，牛顿第二运动定律 F 等于 ma， 只不过这一次它的力是什么力？弹簧的力就是弹力。那弹力会遵守什么样的定律？我们来分析它的运动方程。弹簧会遵守普克定律，弹力跟形变量成正比，比例常数弹力常数 k， 这里有一个负号，就是代表力和位反方向。这个负号代表反向，因为在 x 大于零 ，x 大于零，力却小于零 ；x 小于零，力却大于零。所以这边力和伸长量或压缩量会相反。那今天呢，如果只有受到弹力造成它的加速度，我们就可以用牛顿运动定律来分析这个弹力造成的加速度，所以我们就可以整理为加速度等于负的 n 分之 kx， 这就是我们弹簧的运动方程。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发现，加速度跟位移成正比，
然后且反方向，这样的一个状态，它就可以让物体来来回回的震荡，那我们就会称这种最简单的震荡叫简谐运动。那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到说加速度和位移的关系，但如果我们想要知道速度在某个瞬间的速度呢，好像没有办法那么容易看出来。那科学家、数学家、物理学家很厉害，他们有另外一种方法可以去找出简谐运动某一瞬间的速度，那这是可以从另外一个简谐运动来看出来。另外一个简谐运动是等速圆周运动的投影，等速圆周运动是上个章节学的等速圆周运动。那投影就是有平行光照下来，把这个等速圆周运动的物体的影子投影在底下这条线上。我们画一个等速圆周运动，好，那等速圆周运动这里有一个物体在绕圆，角速度 Omega， 绕远的半径 R， 那底下呢我们画一条线让平行光从上往下照，好，那平行光这样照下来物体如果在这个位置绕远到这个位置，它的影子就在最底下这边，就是 它的影子，就它绕到最上面的时候，它的影子就在这里，投影就在这里。那当它绕到最左边，它的投影就在这里。那再继续回来，再继续上去，这样绕远的同时，这个影子就会来回的往返运动，来回的往返运动。好，所以是不是有点像是震荡？是不是有点像是一个弹簧，然后在左端右端来回的震荡？那我们接下来会证明说等速圆周运动它的投影真的是简谐运动，然后我们再去分析简谐运动的速度。好，那首先呢，如果物体的影子在这，那我们可以反推回去，它就可以看成是从这个位置投影下来的，从这个位置投影下来。所以呢，它的位置，假如说这个位置叫 X，其实它可以用半径 R 和三角函数表示。我们把圆心底下对应的点设为 x 等于0，就跟因为对称嘛，就是最右端最左端，然后正中间设为 x 等于0。那这里位置 x 意思就是，其实就是这一段，这一段就是 x。那这一段 x 其实可以用半径和三角函数表示，没有错，就是 R 乘上某个三角函数，就是 R 乘上 cosine 西塔，没错。好，那如果说我们要看它的加速度，这个影子来来回回的震荡，它也是有速度的改变。那一样我们用投影的方式，只是这一次要投影的是等速圆周运动它的加速度。那等速圆周运动的加速度就是向心加速度。向心加速度指向圆心，向心加速度指向圆心。先把向心加速度画出来，转到哪里，它的加速度都指向圆心。好，那么我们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当物体这个绕圆的物体到最右端的时候，它的加速度向量是水平的，所以整个往下投影。影子就跟它的向量一样大，可是当它转到最上面的时候，加速度向下，它阳光平行光也是向下，那结果投影下来影子就是零，就好像在夏至的正中午，如果在北回归线上，一根竹竿立在地面就没有影子，因为阳光直接沿着竹竿这样照下来，所以这里就可以告诉我们说，加速度在最左端和最右端的时候，它的量值最大，
而在哪一点它的量子最小，就是在平衡点的时候量子最小，所以是不是有对应关系，在最右端最左端力量最大，而在平衡点处力量为最小，就是零。那所以它的确是有对应关系的。那如果说是今天在震动到一半的地方，那我们的加速度它的投影要怎么表示，这时候加速度下面是写的，那平行光这样照下来，其实我们需要的就只有加速度的水平分量，那也相当于是这一段，这样子，这一段就是我们的加速度的水平分量。那加速度的水平分量可以看成是向性加速度的投影，向性加速度乘上某个三角函数，就是我们水平加速度的水平分量。这里是西塔，这里是西塔，这个是内错角，所以加速度就可以写为负的，就可以写为向心加速度 AC 乘上 cos 西塔。可是这里要加一个负号哦，为什么呢？原因跟这个普克定律差不多，就是当 x 大于零的时候，加速度小于零，向左指；当 x 小于零的时候，加速度向右指。所以加速度跟位移方向相反，所以这边要加一个负号。那回顾一下我们上个章节学的向心加速度的公式，其实这一个向心加速度也就是 omega 平方啦，也就是角速率平方乘上半径。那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替换成负的 omega 平方 r cosine theta 这样子。那我们就会发现呢，这里出现了 r cosine theta， 那就等于 x 啊，就等于 x。所以最后我们可以表达成这样。这一个影子在水平方向上震荡的加速度就会等于负的 Omega 平方乘上位移，这个就是我们的等速圆周运动的投影它的运动方程。那比较一下这两个红色框框是不是有相同的数学形式，因为它们都是加速度跟位移成正比，因为这个 Omega 是常数，这分之 K 也是常数，然后加速度跟位移也是反方向，所以照这里我们证明了等速圆周运动的投影它的确也是跟弹簧一样的运动，也是简谐运动。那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要透过这个例子去找出震荡到一半，震荡到某个位置的速度，所以我们接下来要做速度投影。好，那我们先把这个圆周运动的切线速度画出来，画三个代表就好了。那如果说今天物体是在最右端，那它的切线速度是向上，向上。那竹竿立着，阳光这样沿着照下来，速度的投影是最大还是最小？是最小，或是零？而当这个物体转到了平衡点，对应下来是平衡点的时候，速度向量水平平坦。那平行光这样投影下来，整个影子都跟速度向量一样大，所以这时候速度的大小是最大的最小，是最大哦，所以它跟加速度刚好相反，刚好相反，在端点的时候速度最小，平衡点的时候速度最大。那其实你也可以看一下这个例子，这个在晃动的时候也是像一种震动。那各位觉得这个尺它在平衡点位置速度最快，还是端点位置速度最快？应该是在平衡点位置，因为你比较看不清楚中间，而端点比较看得清楚，是因为它在某个瞬间它的速度会变成零，所以在端点速度比较小，端点速度最小才看得清楚它，所以这个是它的切线速度。那我们要投影下来的话，我们看它的水平分量，所以这个如果是它的速度，那水平分量其实就差不多是这一段。
这个橘色的这一段 VX 就是我们要的速度的投影。那这里是 theta， 啊，我们粉笔指的这边是90度减 theta， 那这边90度减 theta， 所以上面这里就是 theta。有一点太挤了，我们把它移过来一点，好，这样子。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用三角函数和切线速度来代表切线速度投影。那你就可以写为切线速度乘上 sin 西塔，就是斜边，然后角对边，所以是 sin 西塔。那一样也要加负号哦。当这个西塔呢是小于90度的时候，这个位置它 x 是正的，但是速度往左指哦，所以它这边也是跟加速度很类似，要加一个负号。所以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得出来，弹簧的情况它是减速运动，但我们比较难直接看出速度，比较难直接看出速度。可是我们刚刚证明一件事啊，我们刚刚证明说等速圆周运动的投影，它其实跟弹簧的震荡有相同的数学形式。那我们再继续把等速圆周运动的速度投影，就可以来分析减弦运动弹簧的震荡它某一瞬间某一时刻的速度了。所以用这个式子就可以分析减弦运动的速度。那最后我们跟各位介绍减弦运动的振动周期。我们可以把这两个框框呢，红色框框做比较，那我们就会发现呢，角速度的平方就会等于 n 分之 k， 对不对？这里的 omega 平方相当于弹簧那边的 n 分之 k， 而角速度跟周期有这样的关系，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周期写成二派根号 k 分之 n， 这个就是我们弹簧的震荡周期公式。好，那我们今天呢，就先跟各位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同学。